好，今年的过年期间一直到现在，其实医院和诊所都是挤满了人，最主要是很多人因为一家大小聚在一起，大家通通都感冒了。光是新北市统计的类流感患者人数，居然是去年春节的4倍。 一大早，诊间外候诊病患已经满满一长排，还有小朋友发烧，虚弱的躺在妈妈怀里。农历春节假期长，旅游返乡病毒南北大交流，类流感患者数跟着暴增。急诊病人量都是非常冲高的一个部分，家庭之间交叉感染也有。高烧、酷扫，一家大小大过年全到急诊报到。光是新北市卫生局统计，春节新北急诊人数就破2万人，类流感患者数比起1月几乎翻倍成长，人数 更是去年春节4倍。单纯以 A 流的部分，大概增加有1倍之多。A 流主要就是还是以呼吸道症状为主 ，B 流就是比较其他非典型的呼吸道症状。A 型流感病毒发威，临床急诊统计与 B 型流感比例约7:3。疾管署监测国内流感疫情在春节飙达最高峰，急诊就医人数年初2冲破10200人。尽管大年初4患者数降1半，但医师预估春节结束之后还会有一小波看诊潮。我从年前到现在，鼻涕酸疼。 然后胃不舒服，肌肉酸痛啊，然后发烧跟头晕、咳嗽，比较容易就被传染吧。大人也是哦。 大人也是啊。医师提醒，流感疫情目前仍在高峰期，勤洗手，必要时戴口罩防护，有症状速就医，才能减少并发重症危机。记者王学璇翔台报道。